用足迹探访台湾高山，以摄影记录山岳美景，走上光的阶梯，在蓬勃的森林中前进。在休憩小屋，感受被山围绕的喜悦。带着阳光的温度，前往山林，向南横三星展开睽违13年的探索。旅途中，山脉景色充满视野，望向数不尽的翠绿，都在期待着渴望山顶的一景一物，那震撼心灵的秘境美景。让野训带着伙伴一起探索。来，登顶成功！发掘从未感受的自然体验。欢迎光临了，欢迎光临，快到了，快到了！紧张的胃抽筋，胃抽筋啊！3999阶，打招呼啊！打招呼！3登顶成功，解脱了，解脱了，解脱，2刷。行程第一座来到进京桥登山口，热身完毕后出发，一路陡上至1.8公里处的库哈诺新山屋休息。在前进山屋后方的3026高地岔路口进入森林，经过 V 型步道后登上库哈诺新山。隔天早晨，从民宿一路驱车来到大关山隧道口，从隧道口旁的关山岭山登山口开始，陡上爬升450公尺，登上关山岭山。完毕后驱车来到塔关山登山口，全程铁山遮道，凉爽舒适。途中可到大关山驻在所遗址寻找日治时期酒瓶遗迹，接着在铁山密布的林道继续陡上，登上塔关山。7点58分抵达金进桥登山口，这里是南横公路28.5K， 来20线。1、2。来，热身，好，3，打招呼哦！我们到金进桥登山口，现在可以下哦，等下4000个阶梯哈，陡上4000个哈。那我们这边准备出发，排一路哈。那你脚程慢的尽量往前面靠，可以下哈，还打个招呼。6、7、8、9、10。往回头看一下哦，反正前面塞车嘛。都在摄影哦，颜色不可以太难看哦。OK， 好，还有比手势还好。这也是千年的红块巨木，还好吗？还好，很喘而已啦哦，还好啦，没问题啦哦。紧张的胃抽筋，胃抽筋啊！20分钟后不知道。20分钟啊！把1年份的楼梯先爬完了哦。现在海拔2890啊，加油！后面都移动了。到达库哈诺新山屋，走在绿意充满的山径上，草木气息舒缓了登山的疲惫。在热闹的山屋中，卸下肩上的重量，欢呼此刻尽情休息，仰望山景恢复元气。接着上3026高地，
仰望山脉景色。要出发喽！欢迎光临了，欢迎光临，快到了，快到了，快到喽，转弯就到了。到了。在3026高地往库哈诺新山，现在开始下山哦。那个对面就是库哈诺新山。哎，叫！啊！强颜欢笑。有，强颜欢笑，要爬了哈。哇，10，加油！加油啊！这一段爬上去就到。好，努力跟上。下到最低安了。好，库哈诺新还有1.2K。来，我们进入库哈诺新三角点。OK， 太棒了！哦，找个地方休息一下。哦，耶！那个帅哥，哎呀，高兴的。哎呀，二刷可以哈，二刷，赞了。看一下，正眼看，微笑，来，1、2、3，来，4哦，5哦。登上库哈诺新山，玩登百岳的笑容带着光荣绽放。旅程中踏出的每一步，美好回忆是大自然永恒的回馈。晴朗天空下，仿佛有无限的动力，令人雀跃地攻上百岳，一探天宫的美意。为此刻的美景致上敬意，赞叹大自然生生不息。此时此刻，就像虔诚的信徒，尊敬、感谢旅途的种种体会。来，库哈诺新登顶成功！好，来跳起来，特写，好飞起来，累得要死哦！有没有感言？很累哈。刚刚有数阶梯的举手。有啊3999阶，有啊，3999了。对，感谢辛苦分享，加油，辛苦，明天还有2座了哦。登顶完成，在沿路返程中继续欣赏美景。来，挥手啦！啊，下山回家了哈。今天要下课了。明天再清早。下山了。好，说这边13+2冲0.2K。今天课程结束了哈。啊，下山了哈。回程的阳光依然明媚，继续在灿烂的道路上缓缓向下。有空再来啊。好，好，我们抵达金靖桥登山口。啊，解脱了，成功。这个啊，恭喜完成！哦，怎么一直下哈？那个膝盖快烧掉了。我今年的百岳走完了哈。没有下雨耶！在大关山这边停下来拍照，这是我们明天要走的路。现在登山口改从隧道的左侧，这边开一条路上去。啊，大家辛苦了哦，吃饱一点哦，明天就有体力了。啊，这一周可能今天跑得很累哈。5点49分，这要上山去哦。7点半抵达大关山隧道。我们假装那个晴空万里好不好？蓝天白云哈，然后我们勇敢的上去哈，来跟上哈，来微笑一下。笑不出来耶。叫！来，关山岭山，加油！等一下这边绕过去哈，那前面这一段是碎石坡哈，步伐放小，小心踩哦，因为可能有些石头会比较滑一点哦。今天整个有起雾雨哦，比较潮湿、比较陡的地方哦，要小心一点哦。好，在这里哦，来往左边走。对，那边有一条绳子啊，那边有踩点。
OK， 看一下，好，上来，来，耶，又不起来了。来看这边 ，OK， 安慰可以。Hello。来 ，OK， 好。很简单的。来，恭喜各位，到了，到了，快到了，三角点到了。1、2、3 ，OK， 好。哎，笑一下啦，哎呀，那黑马哎。一路风雨飘摇之下，仍有云海大景陪伙伴登顶。在湿滑的路途上，拉着绳索一步步登高。在险峻的地形，都有向导的陪伴，有伙伴互相看顾，一起越过障碍，再难的关卡也能平安抵达，让每段旅程平稳踏实地迎向每座百岳挑战。登顶成功！耶！起飞！打招呼啊！打招呼！哎，好近哦！好远离，好远离，远离！有5位伙伴要上山。来，这里是塔关山登山口。哦，这一关铁山巨木呢，水哦。慢慢走。好，我们去参观一下大关山住宅所。大关山住宅所。地基。好，这是日据时代留下来的清酒瓶。按下最后0.2。山登顶成功！我们几点起登的？11点10分。11点10分哈，我们12点48分登顶。这是垫脚的。恭喜恭喜，好，离城。这怎样？赞哦！赞！哎呀，耶！中多老大哥，呀！谢谢，哎，谢谢大家，感谢，哎，感谢大家，感谢大家，谢谢大家平安，来，谢谢大家。来，各位伙伴来，今天很多古道都这样，大家辛苦了哈，下雨哈，哎，谢谢大家，谢谢，啊，感谢你，哎，谢谢经理。走完各有特色的南横3星，每座都有属于自己的回忆。只要踏入山中，每一步都是收获。相信此刻的选择，也开启了人生新的一页。唯有亲临，才能领略高山之美。野训登山，与你一起走过。